我,我们是开始了吗？开、嗯、<考>早都开始了。嗯、难怪他们，<怪>那你不得报个幕啊？啥的。好酸啊！好，我们现在要开始看《芬芳》的第一支预告了。嗯、耶！二一。还记得你那个下饭搭子吗？哎哎哎哎哎、还记得那些笑喷饭的时刻吗？是废物吗？你们俩谁是下人呢、啊？ 还在为找不到下饭剧而吃不上一口热乎饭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回归了。我这辈子没吃过这么多菜。我没看过。我金凯和四喜的婚事是不是没有办法？那本官就赐婚于你吧。和谁<是>？我和你我又跟你说清楚啊要要我们俩就是走个过场，拜托他了。爸，我愿你完事了啊，嗯、我走了。 报复一个人最狠毒的办法就是把他心爱的东西抢过来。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个军医。他还是个孩子。就是个赘婿。我认识你很优秀。行，我也是。你先去。你们两个不会是朋友知心？朋友，你捏的太紧了吧？<laughs> 不好意思，不有、哎、哥。爱自己，爱自己，没错的。 做人那深不可测，居心叵测啊！每次我真的害不能。多多同志，老师搞舆论，我直接给他抓死！老天，分房行事，吃饭更香，喜上。 哇！这一下吓到我了！这一下，这这不剪进去了吗？剪进去了，剪进去了。本剧的唯一最激情的时刻，你俩没有吻戏？没有，我跟豪哥连两部都没有。人家是纯爱，我们是纯爱，我们是朋友。我们走的是小学生的恋爱，我们走的是激情挂了。哇！我以为是，我以为是，那是真。 不、嗯，你这种这种，真、啊、不好整事儿。如果时间可以倒流的话，我想回到三小时前。从这儿，从这儿，坐、嗯、好。太可爱了。好运还有自己的专属小沙发。豪哥更逗，说要给我们露一手，自己还写了菜单。 吴师长，那我就直接开弄了，我就可以开弄吧，不管不管那个长龙了，长龙来直接吃。嗯，馒头酵母自然也是不甘示弱，咱就是说一个大展身手，展示一下我的馒头吧。你看我这大黑脸，嗯、他这个光的，他家光的是，是光不行啊，不够黑哈、啊，<laughs> 对吧？ 豪哥，这刀工真可以啊！你看这小姜丝儿切的，大事不妙，酵母要翻车，完了，完了，豪哥，没事，我家就是做不了面包这种馒头。你这是你家这你家？我家这个风水就是做。你家风水跟酵母相冲。相相冲，对，酵母五行相冲。不是，这咋的了呢？这个，这咋的了？再往里加点面。 该说不说，这一幕有点似曾相识啊、哦。佩兰，这这怎么这么粘手啊、嗯？你是不是水加多了？你再加点面就好了，一点点就行啊。哦。而我们任厨师长这边炒菜炒的热火朝天呢。哎呀，反正、哎、我着火了。This boy is on fire。哎呦，装碗。好,好,好，好，好。对了。 来着去。哎，好香啊！哦。哦，好吃，好吃啊！哇，你这是好吃到转圈了。豪哥自己品尝了一下，看样子是很满意呀、啊。他一言不发，只给我留下了一个潇洒的背影。 哎，没事，你们吃吧，反正我也不饿。<laughs> 真的挺好吃的。在豪哥背后称赞了半天，这家伙切豆腐都开始在手上切了。哎呀、嗯！豪哥太好玩了，把他制作每道菜的流程都写下来贴墙上了。菜叫什么？再说一下。番茄白菜豆腐。 浓汤，浓汤做完了，老精致了，还要在上面加上小葱花作为点缀呢。小心！嗯，嗯馒头酵母成功了。没错，我的馒头又被我抢救过来了，又骄傲了。豪哥的最后一道菜也做好了，撒上芝麻，准备开饭。 等馒头开锅这会儿吧，寻思把厨房收拾了。我说豪哥，你帮我拍一下那个收拾的镜头呗。结果你看豪哥的运镜，拍着拍着还走神儿了。不过好运也太可爱了吧！那是他的珍藏。分时分时。 大白馍，大白馍。豪哥在试吃他炒的菜花，怎么样？满意吗？吃一吗你吃都有点辣呀、啊！不，我说你们吃肯定会有点辣，然后口舌生津，下馒头来吧。这叫 <laughs> 番茄白菜土豆汤。哪 <laughs> 有土豆啊？豆腐吗？哦，豆腐汤。<laughs> 干了，干完，干了，干了。我尝尝这个菜花。稍微有点辣，这个蒜苔也挺好吃，蒜苔炒肉是第一个出来的。 哈哈哈哈！菜花是吗？错过菜花的评价。哈哈哈哈！我这边耳朵长大一点，现在越来越敏锐了，越来越敏锐。哈哈哈哈！菜花味儿不错。味儿不错。就是有点咸。有点咸。咸。完我想他说他做馒头嘛，我说那做咸点，让他配合他馒头一起。你这一口菜花能配一个吗？哈哈！吗？ 我卷钱了，这味儿挺好。嗯，<laughs> 我奶奶肯定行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龙哥收工了，来了。哎，你跟我说的密码不一样，录上了。这么快？<laughs> 真的？你蘸着他那番茄汤。馒头酵母做的大馒头，嗯、番茄汤。回家。我一股馒头味。哈哈哈哈哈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。<laughs> 我给大家评判一下，我以前录好多那个吃饭没唠的。第一，第二，第三，第四，嗯，最终的排名。行、嗯。 龙哥让豪哥给他找个围裙，结果，这什么画面呢？这是。哎、没吧 <laughs> 行吧，期待我们芬芳喜事了，期待我们芬芳喜事吧。嗯嗯